主要是记不住歌词。这不是改名字，是换小号的啊。说的对，一切九九哥。喜欢小年结婚了吗？心疼没呢，还没有结。一唱歌人就跑了，咱也不敢唱。什么时候离婚？等我结了婚的时候我告诉你，然后你等我离婚啊。谢谢天空之城，谢谢。对呀、啊，你不去问我什么时候离婚吗？我就告诉你啊，我就告诉你，先等我结了婚才能离婚，对不对？先等我结了婚，找个合适的机会，我跟他说离婚，对吧？然后你等我离婚。这没毛病啊。158.5是什么意思？158.5是什么意思？不是都结婚了吗？装装不装吧，就自己知道，对不对？整天离婚结婚，能不能别那么俗气？欢迎涛哥，欢迎我身高。差不多吧。主播哪儿的？主播是地球的呀。地球的呀。身高是个梗，身高我觉得不是个梗啊。巧了，我也是地球的。巧了，我也是。巧了，我是中国的。地球哪里？中国呀，中国呀。再怎么说嘛，咱们都是一米多，对不对？都是一米多。我觉得咱们都在一个水平线上呢，都是一米多呀。谁也不可能是两米多呀，都是不到两米啊。那你跟人姚明比吗？那人姚明还打篮球呢，你怎么不打呢？